各位观众好，这个礼拜开始呢，大圆仔报新闻我会做一些调整了，就是由我来跟大家谈谈这个礼拜重要的社会运动新闻，回顾一下这个礼拜发生的什么样的社运大小事哦。今天第一则新闻其实要跟大家讲的，就是在台湾的社运圈或者是在台湾的城市发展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事件呢，就是大埔的藏药房在五年前被拆。不过前几天，蔡英文总统以及包括我们的内阁要员也都到藏药房的原址来进行破土，就是希望能够把藏药房重新盖回来，并且他们也去慰问了这个秀春姐哦。看起来这个民进党似乎比过去的国民党更重视土地正义，也实现他的过去所做过的承诺。但是是不是真是如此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则新闻，再来跟大家做讨论。五年后，同样的七月十八号，当年被强拆的张药房，终于等到原地重建这一天。总统蔡英文特别赶往苗栗，拜访张森文的遗孀彭秀春。社会要进步、要改革，其实是一个很大很大的工程，因为过去几十年了，已经累积出来这么大的一个系统、一个政府体制，你要在那个层层的政府体制又要往前走。你高兴我们做成了。前后任的内政部长彭秀春和他的儿子捧着张森文的相片，一同前往张药房即将重建的现址。新任内政部长徐国勇主持下动土，正式启动重建之路。台湾的土地正义啊，在这里我们实现了啊，希望我们台湾不要再发生这一些啊土地征收的这一些不应该有的悲剧。前苗栗县长刘正宏当初为了竹南科学园区扩建，在征收过程引发大埔居民一连串抗争。2013年7月18号，趁着住户北上抗议时，动用大批警力强拆张药房。两个月后，屋主张森文意外落水身亡。面对张药房得以重建，内政部长徐国勇强调，大埔案是土地正义的问题，也促使政府检讨土地征收政策。如果没有必要性，没有合目的性。人民的财产是要保护的，不能够用公共利益啊，很含糊的公共利益来侵害人民的财产权。一步一步走啊，比如说在协议的过程啊，那些都是很艰难，慢慢走到这一步。蔡政府上台后，一直积极促成张药房原地重建，协助排除各项法令上的障碍及限制。张森文的遗孀彭秀春感谢政府及外界的协助，预计明年可以顺利完工入住。记者林建生、赖世杰，苗栗报。在刚刚的新闻当中，我们看到了这个破土典礼，也看到了这个慰问的过程哦。民进党也信誓旦旦的说，他们会去关注民众的居住权、居住正义。可是非常遗憾的是，在几乎是同一时间，屏东这个铁路高架化的这个议题呢，其实在公有路上面也有民宅被拆，那甚至也发生了这个很大的冲突。在今天的我们的节目当中，也跟大家进一步的去讨论这个话题哦。那当然也非常重要的是说，如果民党政府一直在对所谓的城市开发的想象跟过去一样，都是传统发展主义，就觉得一定要所谓的铁路建设，一定要所谓的挂号这个所谓的现代化的这一种做法，恐怕类似的悲剧会不断发生。特别是当他不去重视民意的讨论，不在开发之前就去跟人民做沟通的话，这样的问题他其实会一再的重演。接下来这则新闻是有关于新的交通部长这个上任的消息哦。这个吴鸿谟部长一上任呢，其实就接到了这个台铁工会员工的这个抗议哦。那他其实是有下战帖，为什么？因为台铁员工会觉得说，最近这几年这个台铁的这个所谓的派遣问题非常严重哦。那一旦这公司化之后呢，会让这个员工的权益受到更大的损害。那所以他就跟这个部长的下战帖来辩论公司化的问题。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则新闻。反攻反对公司化，吴鸿谋公开辩论。吴鸿谋公开辩论。选择新古井交通部长高嘉这一天，代替三叶工会到交通部大门口又爆料抗议。抗议之前，交通部宣布下半年启动代替公司化评估，但会认为公司化将损害到代替目前有公务人员身份的员工权益，而且在民营化了后，为了追求成绩，恐惊乎营运安全倒去红灯。提高员工的待遇，补足我们的基层人力，而不是一心想着用公司化来当成旧台铁的救命单。我现在是还要跟他们在沟通哦，现在先没有先设定说公司化还是
不公司化。新任交通部长吴洪谋事后受访回应，会甲代替产业工会见面了解诉求。目前交通部并无有设立场，而且伫进前交接典礼顶端，吴洪谋未经交通部长何丹丹手中接到印信，正式上任。更到前，政府委员丁金新是特别肯定前交通部长对交通安全的努力。他不畏惧这个选票的流失了哈，他坚持要推动高龄者驾照管理跟安全宣导，那这个压力有多大，你们可以想见啊。交通部过去假如说我们是在社会的要求之下，比较希望用竞争力啦，或者是用一个这个什么工程的品质来自勉，如果从这个工作里面看见生命在你的工作里面的意义的话，我想这个交通安全就不只是这样子了。对外团何丹丹将出任轨道技术研究甲研究中心董事，何丹丹无证实。交通部长吴洪谋是表示，会伫何丹丹拍落来基础上努力，包括观光转型甲轨道建设，拢会继续拍拼。记者综合报道。的确，从1980年代开始哦，这个台湾的政府事实上受到所谓的新自由主义的影响，就不断谈到所谓的民营化、私有化、公司化这些概念，仿佛政府管得越少越好。但是其实有些东西真的是政府管得越少越好。但是如果政府什么东西都不管，特别是有关公用事业都交给公司来去经营，那在其他国家的经验或者在台湾过去的例子当中，你都会发现这个问题是非常的严重。例如说，会把国家的资产贱卖给私人机构，那这些原有员工的这些相关的权益也会受到损失。那更重要的是，当这些东西变成私人经营的话，这些公共服务变成私人经营的话，那么所谓的民意的监督的力量恐怕也会减少非常多。最后一则新闻是有关文化大学宿舍的争议哦。文化大学宿舍争议，当然我们可以看到，新北市长的选举或者台北市市长的选举，整个被搅和在里头。那当然，这个有关于这个学生居住的权益呢，看起来好像被重视，可是事实上未必如此。因为类似像文化大学这样的一种状况，在很多学校都恐怕都会发生。所以除了在这种所谓的传统蓝绿政治选举政治的考量之下，我们恐怕也要真正的关心学生的居住权，他是不是能够居住的安心，是不是能够居住的合宜，他们的居住的权益是不是受到保障，也是我们必须要去关注的议题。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则新闻。文化大学宿舍因为篮球打群管争议，更加让学生居住权也是受到真大的影响。严格高教工会认为，文大争议不是个案，其实全台大专校院普遍存在宿舍不足问题。学生鼓励像是淡江大学，专校大约21000名学生，严格宿舍床位只有2500个，大约75%抽不到宿舍。至少有20-30个。学生都住在那个俗称鸽子笼的学生宿舍里面，中央一排走道，那旁边再隔出8-10间的这个学生的套房，那每一间可能离学校近一点，一间可能或6000-7000，那离学校远一点，我那个地方离学校远一点，一个月大概就是4000-5000左右。学生这次为了省钱，只能租跟阿人啊相款的分间的套房，消防安全却是真多真大的问题。高教工会统计，台北上的大学加中国科技大学，个别是公私立学校宿舍不足第一名，宿舍充足的挂零。高雄应用科大、虎尾科大，也有宏光、中国医学大学、文藻这学校，也拢有超过80%学生无法度带入学生宿舍。106学年度全台大专校院宿舍充足率只有55.5%。推估国立的7名学生拢在外口来租厝。甚至呢，像第一名是国立的台北商业大学，它的台北校区呢，甚至它的充足率是挂蛋。也就是说，他们其实没有提供任何的宿舍给学生来居住哦。而且学生半点，台北市宿舍不足问题也是上届严重的。台中市则是6都内底第一名的同灾区。虽然台中的台专校院总共提供30000多层的宿舍，不过也是不够67000多层。学生要求教育部积极介入，敦促各校来规划兴建边界宿舍。教育部回应，即阵行政院已经指示拟定方案协助改善，未来跨部会协调共有地价空间，提出完整的策略方案。记者陈宏合报道。
以上就是这个礼拜的社会运动的新闻。除了我们大原仔的报道的方式做一些调整之外，我们也会从上礼拜开始，我们的节目就已经改成两周一次哦。因为整个在节目制作规划的关系，就是不得不做这样的调整。那也希望我们的观众朋友能够见谅。当然有什么样的意见或是有什么样的问题，也欢迎再透过我们的脸书，透过我们的网站来跟我们做回应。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报道。